谁在上面？是我啊。你在那上面做什么？我看这鲜果生的不错，也没有人摘，就想吃2个解解渴。这果子能吃的？啊，这不是你家果树吗？你没尝过？这鲜奈树生于上清万年，从来都是自生自长，无人采摘。天哪！千万别告诉我这果子很值钱，被我吃了好多。倒是你，怎么什么东西都乱吃？这果子要是有毒怎么办？没有毒，我以后不摘了。要不你也尝一个吧。你尝一个吧，可甜了。我先回房了。早啊。确实挺好吃的，谢谢你。哇，夫人好厉害啊！我这胳膊好痛啊！与剑使齐平。手臂抬高一些，可以省些力气。什么意思？你再张一次弓。手臂抬高。你说什么？没什么，我先走了。我又没说什么，怎么还害羞了？这把好用些。
明夜，你送我的弓我很喜欢，礼尚往来，我带你去看好东西，不见不散哦。这里的流星好漂亮啊！我在漠河的时候，常常往天上看，最美的星星都在这里。我很喜欢，不知道你喜不喜欢？怎么了？不对劲，不对劲啊！怎么不对劲？你说明夜平日里要在神君营里待满12个时辰，一年到头枕戈待旦的，现在这段时间还知道往家里跑？结了婚的男人不都是这样吗？不行，我倒要看看这个棒精小娘子到底是何等如花似玉，能让明夜这棵铁树都开了花。你要做什么？走，好久没有去玉清宫了，找明夜讨杯茶喝。知道的以为你是来做客，不知道的以为你是做贼呢。我的天哪，这还是我认识的明夜吗？我不会认错人了吧？你这一招，不仅容易误伤同袍，还会令自己空门大开，让敌人有可乘之机。那我再试一次。你再试试。手臂抬高，看见了吗？看见，不是看我。与我过招。好。我明明看见这剑往那个方向去了。怎么会在这儿？初皇神君怎么也学起季泽来了？一声不吭就上门，这不是你进屋藏娇不以示人？我若是提前通知，还能见到这一出琴瑟和鸣吗？哎呀，吓死我了！哎，你那位小娘子厉害啊，一出手就差点将我毁容了。是明夜没有控制好招式，不怪桑九。别吃不到葡萄就叫酸。对不住啊，方才是我不小心。这位神君，您没事吧？方才是不是被我吓到了？
没想到，你我竟还有一番渊源。纪泽，此话怎讲？机缘到时，自然会知晓。只是，你知他知，明夜桑酒不知。什么意思啊？桑九小友，此次贸然前来拜访，没有给你带什么礼物，我送你4个字可好？谨记初心。看来是我们不可窥看的事情了。桑九姑娘，你不必细问，只需记得纪泽神君说过的话，日后自有用处。你是咒神纪泽，那个司掌时间的神明？正是在下。这位是雨神初皇，执掌空间。难怪方才这把剑明明往前飞去，却落在了我的身畔，原来是被神力所改。桑九姑娘，不知为何，我看到你总有一种亲切感。贸然来访也没带什么礼物，不如我送你一缕神力吧。这是什么？这缕神力可连接你跟明夜，只要你想，便可跨越时空见到他。不过只有一次机会。多谢。原来今日你们是来送礼来了。不是说好一起喝茶吗？走，去茶室。自从天昊神君陨身以来，你接管神宫，我便是再也没有来过。说起来，天欢圣女怎么样？她已经痊愈了，只是还未苏醒。阿九，这是我养的血影珠，你何时想爹爹和我了，就用它看看我们吧。我来试试，看看我阿爹现在在干什么。是我小时候穿的衣服。阿爹，阿九，明夜战神，临行在即，我漠河有一威严相告。或许在你神域看来，我们不过漠河众生，如浮萍缥缈微尘一般。可阿九是我父王眼中的宝贝独女，阿九生来胆小，却连杀4魔救你性命。漠河急迫，却献出冰晶为你疗伤。从今往后，你若敢心存轻慢，薄待阿九，即便你是战神，我也一定要为他，为漠河讨个公道。你是何人？我叫桑佑，是阿九的兄长。好，
我答应你。我一定会幸福的。我幸福。战神大尊，皇天后土，于此共贺。大事情。小心。九界辉游，未有斩敌，倾慕之志，难以名言。
我勤加修行，有朝一日能飞升成仙，是不是也能跟随战神左右，与他一同抵挡魔君，守护山川江河？阿九，阿九，你又跑到哪里去了？方才找不到你，父王担心的很。阿兄，我才出来了一小会儿。你这几日啊，要乖乖待在家里，不许出门。外面神魔二军厮杀的正紧，等过了这段时间啊，阿兄再带你出门透气。漠河就这么一点点大，闷都闷死了。阿兄，好了好了，哎，父王和我每日陪着你，哪里就能闷死你了？哎呀，外面这仗打了好几日了，魔军还没有跨过漠河吗？是啊，父王。听闻这次是战神明夜率兵苦战，死守漠河一线，到今日是第8日，寸步未退。原来他叫明夜呀。哦，啊，这个年轻人呐，我听说过。他本来是东海的一条蛟龙，倾心苦修多年，一朝拔擢战神，力抗魔军。同为水族，我们蚌族面上也有光啊，与有荣焉。爹爹，人家是东海蛟龙，咱们是河蚌，怎么就与有荣焉了？一把年纪了还要蹭人家便宜，你害不害臊？羞不羞？你还好意思说呢你？人家蛟龙明夜有仙髓，你也有仙髓对吧？可现在别人是战神，你呢？天天赖在爹爹哥哥身边混日子。我告诉你啊，现在外边很乱啊，正宜闭门修炼。你呢？你今日打坐打了几个时辰？好啦，我这就去打坐。你说这丫头最近是怎么了？神出鬼没的，在家里也是魂不守舍。她到底出去干什么去了？这几日外头不是在打仗吗？一个没看住啊，阿九就溜出去看热闹了。看热闹？哼，依我看，他是去看打仗的人吧？哎呀，真是女大不中留啊！按理说，待他修成仙果，我舍下这张老脸也不是不可以去替他提亲试试。我们蚌族啊，世代守己，从不犯人，积攒了1000年阴德，才生出了这么一个天生仙髓的小蚌精啊！哎，只是这丫头太不用功，不知道猴年马月才能够飞升啊！父王，阿九年纪还小，贪玩些也无妨。人言福兮祸所伏，如今呢，魔神临世，4州3界的前途未卜，阿九呢，就还是在这漠河水中，方能安度春秋啊。你说的也对，平安才是福啊！你去通传漠河众水族，
这几日一定要闭门自守，万万不可介入外面的战事。是。魔神灵氏不足3月，4州3界已沦陷过半，正是战事相持的紧要关头。若有疏忽，一步退则步步退。天昊战神陨落前，将东周托付给我来守护。我不能辜负他，漠河绝不能失守。灵叶哥哥，我父亲不仅将东周托付给你了，也将我托付给你了呀。你若是有个3长2短，那我该怎么办呢？天欢，多谢你替我疗伤，我先出去走走。镇水冰晶被他纳入体内了。此人乃是战神明夜，神界多仰赖他抵御魔君。神界仰赖谁人与我漠河无关，我只知道我乃漠河之主，漠河10万水族全仰仗镇水冰晶啊！要保住漠河水族，一定得让他把冰晶还回来。爹爹，别杀他！他是被魔神重伤，性命垂危，才会吸取冰晶的。性命垂危？真巧啊！他恰巧落入了我这漠河，夺了镇水冰晶。是我带他来这里的。阿九，你说什么？我杀了他！不要！当时明夜气息已经断绝，河中唯有此处灵力最盛，我只能带他来这儿，而且还有魔神爪牙追逐在后。我去引开魔君，没想到镇水冰晶会被他吸取。你可杀了魔神的手下？是。你今日闯下了滔天大祸了呀！你，父王息怒。阿爹，既是我闯下的祸，那便由我来背。若魔神前来追查，那就将我交出去便是。你来背，父王，你背得了吗？没了上古冰晶，镇水石便失去了灵源，千里漠河，浊浪滔天，满河水族皆要损伤惨重。这么多族人，你拿什么来背呀？今日漠河水族有灭顶之灾，全都是因我养女不教之过呀！我帮主自来温厚无争，如今世代阴德毁于一旦，他日必将会有天理报应啊！镇水石失了灵源，是我的错。
什么？你要做什么？阿九，阿九，回来，回来！阿九，阿九，不要任性啊！阿九，我的仙俗可以代替冰晶，作为镇水灵源，侧倚筑城。桑州今日，取髓赎罪，唯愿漠河水尽不偏。多谢阁下救我性命。战神这一声谢，我可担当不起啊！救你性命、补你仙魄的也不是我，而是我漠河用来镇水的上古冰晶。这里是漠河河底，听闻有蚌族世代居于漠河，治理一方水土，想必阁下便是一河之主了。蚌王慷慨，以宝物救在下性命，不知明夜该如何报答？不，我们小小妖族怎敢与战神邀上呢？明夜并未得罪阁下，还请阁下有话不妨直言。战神清贵，我等妖类本不配结交，怪就怪我那个女儿多管闲事，把你捡了回来，才叫你有了可乘之机，窃取了上古冰晶。明夜并未行过盗窃之事，还请阁下慎言。喂，你是没做过呀，还是不记得了呀？啊，难道是我那上古冰晶自己从镇水石上飞进你的胸中吗？还是我在拿10万水族的安危来做筹码？讹诈你啊！我被土神弩击落时，已经没了神智，的确不记得之后发生了什么。无论你认还是不认，冰晶已经被你消耗殆尽，恐怕是抵赖不掉的。至于漠河如何，也不劳您操心了。小女桑九是引狼入室，致使我漠河失去重宝。他自知罪重，所以已经自抽仙髓，来顶替冰晶镇水去了。不知在下是否可以见一见这位桑九姑娘？我想当面与她道谢。道谢？桑九是我的独生女儿，也是我们漠河的公主。为了你，自抽仙髓，此生无缘仙道。你现在一声道谢，便飘飘然地接过去了。你便是如此答谢她，便是如此答谢我们漠河吗？只要是我能做的，我定然会尽力的去补偿她。只是不知，蚌王想叫我如何答谢漠河？桑九是漠河的希望，现在为了你失了前途。倘若你愿意娶她为妻，把她带进仙界，护她周全，我便既往不咎。我与桑九姑娘素未谋面，更无情愫，如此草率定下终身，且不论我是否愿意，她会答应吗？她答应不答应，那是我们的家事。我现在问的是你，你呢？你愿意吗？
祖母，叶希望，叶希望，你醒了。什么？我可……你等我。来。叶希望，从今往后，不管你想要什么，你告诉我，我都答应你。太太姐，你娶我吧，我想做你的王后。好，好。他这次回来，简直像中了邪。家里派人去接他回家祭拜，竟然都被他赶了出去。我几乎要不认识他了。叶将军，有一事，我想请求你。陛下言重了，但说无妨。我想请你，不要再在他面前提及此事，至少在大婚前，都不要再去刺激他。可祖母她……西雾爱老夫人并不比你少。他心里不知道有多难受，况且他爱慕萧凛多年，却亲眼看着他死去，这些事情一件件接踵而来，让他如何能够接受得了？可无论父亲能不能原谅他，他总是要回家见上一面。昨夜西雾告诉我，想与叶家一刀两断。叶将军，劳烦你回去，从族谱上将他的名字除去。陛下，他要谋害的人是你，你为何还要封他为王后？难道真的可以做到心无芥蒂吗？如今在这世上，只有他没有舍弃我。他愿意回到我的身边，愿意陪着我，愿意喜欢我，我已别无所求了。启禀陛下，臣早就算过了，下月10日就是黄道吉日。胡说！明明本月末才是最吉，你岂敢妄言？当着陛下的面，你敢说我胡说？你有什么凭据？我夜观星象，五行八卦推演而来。查了五行八卦怎么样？我还查了历年的纪事。行了，别吵了，越快越好，我不想让他久等。陛下，可是没有什么可是。最快几日能完成？回禀陛下，最多只需3日，定能安排妥当。
3日后8月24，就这么定了。是。来这边。你给我出来！叶兴武，放开我！叶兴武，你给我出来说明白！出了事就要离开叶家，你有没有心？不要心软，放开我！不要心软！你出来！叶兴武，你给我出来！叶兴武，把他给我拖走！你还是个人吗？我们这么多小辈，都不对你最好。你是个人吗？叶兴武，你个混蛋！叶兴武，站住！二姐，究竟是怎么回事？自从你回来，便躲着我们不见，究竟是为什么？叶青羽。你以为你是领兵的将领，便可以对我这样说话吗？我若是去找谭台烬，让他将你罢黜，你说他会听我的吗？你不像叶惜武，不像我的姐姐。正好，我也已经与叶家一刀两断。你还有别的事儿吗？谭台烬，我想做你的王后。好。
娘娘有所不知，这是我们请国的风俗。新娘子红盖头上的并蒂莲花要新人亲手绣上，有了这番诚心诚意，成亲后才能称心如意，白头到老。这一世虽远逝，来了一只蝴蝶，我的是浊水，把回忆一遍，从此相见。乱未开过的花，让散的说梦话。青丝盘踞，缠一岁月，一个无尽的后怕。好冰灯啊，怎么下去啊？别怕，有我。陛下有所不知，新娘子红盖头上的并蒂莲花要新人亲手绣完，才能白头到老。神明在上，澹台烬此生，只求与叶惜一生一世相守白头。你自己的伤都还没有好啊？翩然叶庆宇若是晚去半步，他是不是已经死了？太医说，生死只在一线之差。姑叫他好好活着，他就应该老老实实的活着。他的命是姑的，没有姑的允许，他休想去死。陛下，有客求见。让他走。是庞玉芝，他说一定要见见陛下。
庞博士，你来做什么？陛下称呼错了，如今圣国已亡，我现在不是圣国的太常博士，而是逍遥宗的修行弟子。我此次前来，是想送陛下一卦，向陛下换一样东西。在此卦象中，尚存2点生机，1点在雷，1点在水。什么意思？您是知道的，我这人学艺不精，恕我无法详解。你想要换什么？我想换一瓶陛下的心头血。庞博士，你凭什么以为你在此胡言乱语一番，信口所要，我就会给？澹台陛下如今坐拥天下，我确实没有十足的把握可以讨要，但我这里呢，有一件雷系法宝，若陛下愿赠我以心头血，我便报之以此宝。这是什么？此乃双生阴阳镯，乃雷铁所铸，是逍遥宗的法器。阴阳双镯戴在2个人手上，只要阳镯的主人不死，阴镯的主人就不会死。论及根源，就是用阳镯主人的阳寿来为阴镯主人抵御死劫。但此镯一旦戴上，便无法摘下。抵御死劫。我愿献上此宝，换陛下的一瓶心头血。庞一之，你要这血做什么？此事就与陛下无关了。陛下，此人目的不明，何况您心脉本就受了伤，请陛下三思。念白语，匕首。多谢。小世侄，这么多年我苦修仙法，清晰不失，是为什么？既改变不了事实，也救不回友人。你我相识一场，我便再提你，不一次。小李，你若还活着，知道我要做这种事，必然会来劝解我。可如今你魂归幽冥，拦不住我，我便要肆意妄为一把。从今往后，命运一体。
你没事吧，陛下？再给他把次脉。陛下，脉象恢复得很快，再过几个时辰就能醒来了。你们都退下。是。陛下，你没事吧？等叶惜雾醒过来，把他关进冷宫，不准旁人探视。他如今是孤的罩门，杀他，便会折损孤的阳寿。是。还有，手镯一事，不得向任何人提起，包括叶惜雾。是。陛下，还有那个叶冰城，他如何处置？可知他为何要杀叶惜雾？他说，叶惜雾害死了萧凛，他是萧凛的未亡人，要给萧凛报仇。可害死萧凛的人，不是叶惜雾，而是我。先留他一命，把他关进地牢，非死不得出。是。陛下，王一之为何要您的心头血？我总觉得他没安好心，而且我觉得这个东西恐怕会对您不利。陛下，我求求您好歹顾着点自己的身体。孤不关心。你在里面放了什么？孔雀胆，入了口，必死无疑。这粥是你专程做给我吃的？不，谭太监，我没有想要杀你，都错了，都错了。李苏苏，你要放弃了。这里是荒原。李苏苏，季泽前辈，我没能杀死魔神，苏苏有负前辈重痛，对不起。你不仅自觉有愧于我，亦自觉有愧于谭台烬，对吗？亏，我没想到，即使认定了我要毒杀，他还是愿意娶我，愿与我白首百年。前辈，无论神魔，其心若此，我心中怎能无愧？诗儿，诗儿，我告诉你，即便你们之间没有横着的这些人命，你与谭台烬依然会走到今日的境地。李苏苏，其实这一世，你们二人的姻缘早已注定，兜兜转转，都是一样的结局。你若不想负他，你就要负苍生。当日在荒渊，吾曾言过：一场梦，一滴泪，一缕丝。你可悟了？泪是灭魂珠泪，丝是谭台烬的情丝，梦可是般若浮生。既然已经猜到，为何还未醒悟？前辈何意？你要做什么？桑九，我会代你受劫，但
我身躯消散之时，以我身髓换你魔骨。你放开我！以我身髓换你魔骨，以我神髓换你魔骨。世上万事皆有因果，切勿自陷痴妄，误了机缘。以我神髓换你魔骨。若他没了血骨，魔神便不能复生。利用劫雷之力，明夜能用神髓换出魔骨，我也应该能以仙髓去换出血骨。可如今叶习武的身体毫无法力，根本没有什么仙髓，我该怎么办呢？好痛！我这个样子，如何才能迅速修出仙髓，引来雷劫？我拿整个腾蛇族仙髓炼出来的宝石，合众仙之力，凝作这样小小一枚，只可叫天地倾覆，日月倒悬。不如就叫倾世之玉吧。倾世之玉。原来如此，原来这便是因果相续。这是什么地方？这个地方看着好眼熟，我好像来过。这是谭台烬小时候住的地方，是那间冷宫。你见过你娘吗？我也没见过，他们说我没娘。叶软软，你醒了。陛下危险，不要去！三弟，喜欢姑送你的这份惊喜吗？别急，这只是个开始。姑会让你真实的东西一样一样在你面前消失。谭台明朗，我必杀你！三弟，你怎么现在才来呀？真是要姑好打。谭台烬，姑特地给你备了2份大礼，你还真是艳福不浅呢。孤王姑特意将他们盛装打扮了一番。南境之战几乎耗尽了我的法力，不能被看出破绽。谭台明朗，你的部下已被我尽数歼灭，你如今已是必败无疑，还要负隅顽抗吗？如今姑这般模样，姑还有什么事做不得？你说的对，这次姑败给了你，怕是不能东山再起。可姑也不想一个人孤零零的下地狱。不要，求你！姑是个讲理之人，你选一个心爱的回到你身边，另一个就给姑殉葬，不要，如何呀？谭台明朗，你不要欺人太甚。叶习武和叶冰长，你选一个吧。
雷界越来越近。叶希武，生死关头，你都不愿再看我一眼吗？你若不选，2个孤可都要了。不要！我只有一击的机会。怎么样？想好选谁了吗？陛下，我求你，救救我！叶希武，难道你就不希望我救你吗？阴阳双镯戴在2个人手上，只要阳镯的主人不死，阴镯的主人就不会死。论其根源，就是用阳镯主人的阳寿来为阴镯主人抵御死劫。叶希武，就算你厌弃我，我也会不惜一切留住你的性命。选啊！走，给我杀了他们！救救我！是啊！放了。叶冰场。哈哈哈！也好，这样我就不用亏欠你了。叶希武，这样你都不在乎吗？看来你在他心中并无价值，能够给你解脱。你永远也别想偿还。叶希武，你在做什么？还不给我停下！叶希武，你不要离开我！我不会让你再离开，像三角那样。青石之玉，叶希武，青石之玉究竟为何到了你这里？这块青石之玉是我用佛语从你那里换出来的。
是你，这是你的眼睛。叶师傅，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你没了一只眼睛，看起来真的很可怜，就快活不下去。我当时觉得你不该承受这份诅咒。谭太清，现在你和我之间只能活一个人，我要选你。这前世之约的诅咒，由我来背。你看，如今诅咒就要在我身上点燃。不会的。别！谭太清，别白费力气，这是我的劫累，以你的凡人之躯，你挡不住的。凭什么自作主张为我做这些事？是啊，谭太清，你是魔神。你本就是这世间最大的诅咒，生来便背负着万物的罪。你在说什么？什么魔神？叶师傅，你究竟在说什么？谭太清，你可知你为何命犯孤身，留情于我？为何你生来便没有情爱？为何妖物皆畏惧你的心？因为你并非常人，你生来身负仙骨，注定要成为新的魔神，毁天灭地，天覆千国。不可能，这不是真的。你胡说！什么魔神？这太荒谬了！荒谬吗？不妨告诉你，我根本就不是什么叶惜武。我出生现来，之所以来到你身边，成为你的妻子、你的媳妇，就是为了逆转父命，挽救那个被你毁掉的世界。如今四周三界都已经成了你们妖魔的世界。今日，本尊会杀绝仙门，叫这三界四周从此再无一根仙骨。不可能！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我不曾杀过他们。
那不是我，叶修。你究竟是谁？这些都已经与你无关。叶修，难道在你的心里，我真的就已经败坏到了极点，根本不值得你信任？信任？谭太姐，我为什么要拿万千苍生的命去赌魔神的心中还存有那么一丝微茫之极的善念？我赌不起。好一个赌不起！好，你一直如此狠心，我不是什么魔神。叶修，我也告诉你，我绝不会让你离开我，哪怕是魂飞魄散，哪怕我死在这雷劫之下，我也绝不会放手。总是执着，也都只是我的任务罢了。